和上好吃的旅游情报，上好康的全部拢在这，欢迎收听《快乐分家人》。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你到阵来收听快乐联播网，我是敏玲。咱今日节目敏玲伫现场主持服务，同时吼又完是有开脸书直播。听众朋友，你只要呢上脸书搜寻快乐联播网，安尼吼唔来当听到声音，买当看到阮现场的状况哦。今仔日吼一定爱看直播，安那讲呢？现场有三位美女来到我们的节目吼，咱今仔日吼本来。来探讨的就是讲啊，今嘛哈高龄化，也就是说人口老化，这吼已经成为咱台湾真严重一个问题哦。根据这个国发会的统计，咱台湾呢有68%的管区老人比囡啊已经够卡侪啊，哈，就是说老人的人口已经超过小孩的人口了。为着未来因应这个高龄的社会，所产生出来这个照护的问题，起码政府呢，伫2016年吼啊，已经就启动了长照2.0的这个政策，希望讲来提供吼较完善而且较周到的照护服务哈。啊，这时间滴过真紧呢，起码已经是2018了哈。所以说呢，这个2.0的这样子的一个政策。施行大概也一年多了啊，当咱需要长期照顾服务的时阵吼，是要安怎找得到、看得到、用得到吼？咱今日节目要来关心这个议题。同时呢，我们今天节目邀请到了三位特别来宾吼。那首先登场的是咱云林县卫生局医政科的科长许淑云许科长，来到我们的节目，赶紧跟科长来拍招呼。科长你好，明。你好，亲爱的观众，大家好。是，我们今天有观众朋友哈，阿毛听众朋友哈，两个都有哈，阿龙怕就好丢了哈。那科长，我想给你请教一下哈，啊，因为咱这个长照政策哈，真的需要的人真的是愈来愈多，我有感觉到了哈。但是呢，我发现有些民众对长照还是一知半解。无讲介清楚哈，那现在是不是请科长先给大家来介绍一下，就讲咱这个长照政策，伫咱地方政府来讲哈，是由哪些单位来执行呢？是啊，不管长照1.0啊呵，2.0啊呵，其实拢是以社工体系的生活照顾为主，哈啊，医疗体系的部分哈，伊的角色。无你阿哈当，吼、哦，阿姆哥啊，大家知影，今嘛老人愈来愈多，有、哦、啊，咱这個失能诶盛行率愈来愈高，是，所以医疗体系的角色诶扮演诶愈来愈重要，呀、嗯，真的，嘿嘿，啊，伊其实伫社会处来的哈。哦是老人科，嗯、啊个身心障碍科，好、嗯哦、阿弟卫生局，好、哦、个、就是负责长照业务，嗯啊卫生业务的部分呐、啊，哦吼，咱长照跟卫生业务就部分就对了，对，伊、哦、是伫卫生局是伫阮婚姻馆个是阮医政科，嗯哼，来乘坐阿弟。啊有的白管区，因是有长照科哦，是哈，各部赶快哦，这样子，所以说咱起码伫医政科构一个迄个长照管理中心安尼吗？长照管理中心嘿，已经嘛是属于医政科嗯底下的一个单位了哈、哦。那有些县市可能这方面的业务较大，所以他们自己就成了一个科哈。哎、哦欸，是啊，有的是成立长照所哦，对对对，我知道宜兰县跟他成立长照所，啊，个有的是长照中心来。主导社会证的长照业务哦，是安尼哦，本身是一个二级机关哦，是是 是, 是，但是在云林来讲，它就是在医政科来对啦哈，对，哎，有一个长照管理中心是哈啊，最近呢，听众比如你若讲有看新闻的话哈，哎，你发现到哈啊，最近这个云林县卫生局有发布一则讯息，就是讲啊，他为了要提升咱啊管民用药的安全哦，那他们特别有推动这个叫做。2017年，哈，一百零七年，长照2.0起航，多元药事照护服务这类计划，哈，听众朋友，你有了解、到底这是什么款的计划，哈？是不是科长先给大家来解说一下，这是什么款的计划？是，阮前天才开记者会，哈、啊，这个服务网络，哈，以建立的目的，就是希望咱会使整合阮云林县的药事服务的资源。嗯哼，好，阮社区内底有书，嗯，好，伊嘛会使去执行咱
居家室齁、哦、去厝诶啊个咱社区内底嗯啊个咱机构内底是咱一个养护机构齁诶药事照护齁咱可是被建立医院药局诶合作机制诶转介个案齁、嗯哦嗯、来结合咱辖区内底医药相关的团体嗯加咱社区诶主管齁、嗯哦、提供一个医药诶整合诶平台齁伊、嗯哦、目的是主要是安尼。这个艺术理工，那今嘛哈啊这样的一个服务计划理工，那你有书也加入了长照 2.0 这里好不安内都丢啊？是，我们呀，咱都像哈公丢公五金这需要照护的哈，因是爱加油啊，好、嗯、要用到甚至是各种不同的药，因为我当下是哈好几种慢性病哈，哎啊，那你这个药要怎么吃？其实常常拢都丢一寡无啥了解哈，啊似懂非懂，啊都青菜加，啊是讲无加啊，这个问题其实对病情都不是很好。是啊，阮婚姻观卫生局个是99年开始哈，阮个甲药师工会哈、嗯、啊药剂师工会，阮个来有办长达8年的独居老人的居家药师的照护计划哦，好、哦，阮迄时阵个有办啊哈，是是是，办做侪年啊，105年阮个开始做哈，做社区慢性病民众的用药整合的服务、嗯、是是是，阮服务的对象嘛拢清华的，啊嘞哦，主要是。这部分齁这妈妈加入长照的行列来对。是是是喔、哦、这样子看起来是比较完整一点齁。好不够卡揪斗了丢啊齁。好，那有这些药师的加入齁啊跨受到照顾的这些老人家是不是啊假药啊一旦卡健康之类齁。欸阿北卡紧后啊呢齁。好，那我们实际上是怎么做齁，是不是一旦公卡凶谁嘿，药师是可以怎么样来做服务？主要是讲吼，阮伫长照中心遐，阮的照专吼，会去访患者嘛，会去甲伊做评估。对对。哦，啊，评估的时阵，佮会甲问讲，啊，有慢性病用药无？啊，有需要咨询无？哦，啊，佮来转介。嗯。好，阮长照中心佮是一个转介平台。对对对。啊，再好有书吼，去教咱民众吼，啊，帮伊检查伊药啊，食了是毋是有？健康安全。诶、嗯嗯欸、啊咱这是爱去有救下齁，啊是讲有书会来咱到给咱服务。有书齁会去处诶。啊那样服务到家了对吧，啊反正慢性病处方签齁熬书要时阵。有书嘛，会使帮你上药啊，去真的哦，咱都唔免阁阁去药局啊，还是讲吼去医院那边去领药了丢。哎、欸，你还像阮公婆来讲，阮有慢性病处方签，嗯吼，哎、欸，阮拢寄社区药局嘛，哦、啊，社区药局也、哦啊、是一个好不拢真好啦，吼、嗯，拢会加。老伙啊吼，个上药去打，该安怎食？哇，这真正好不就好诶呢吼，是药师会来我们这边服务呢吼，哎也来催单的对吗？好，我呀，我一寡老大人，你叫伊出门去吼，有叫我是便宜，真正有真济无方便。对，那现在就是说药师服务到家哈，啊让我们这些哈啊老大人一旦吼，搁较清楚啊，搁较方便哈，啊较袂食了顶打起安尼，因为人讲吼。药嘛是毒啦，你看你怎么用，用对了它就是药，它就是对你的身体有帮助，用错了随便吃它就是毒齁，点豆是对咱身体较不好好玩的齁。好，那我们这样做齁，咱这个启动这样的一个服务计划，咱主要最后是想要达到什么样的目标？咱主要就是要保护病人的用药安全，嗯嗯齁，卖这个病有的吼，有的人个做爱去逛医院、逛诊所，遐摕慢性病啊，遐拢摕一寡同款的药啊，是是，啊食食有一寡交互作用，家己嘛无法清楚，所以咱爱需要吼一个药师来甲咱做安全上的把关。对对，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讲吼，有真侪人真啊吼，嘿，药我拢摕心安的尔吼，你刚刚讲我有去看一下，我有摕药啊，刚才讲这病就好啊，唔是哦，你还是要吼按照医生的嘱咐。吼，爱安尼来加油啊！吼，啊，这吼时间吼，拢爱安尼叫医生讲，安尼来加吼，才会好。可是有很多的民众吼，啊，拢会家己做医生啦，吼、嗯，拢会干嘛讲啊？这粒我不爱加，那粒吼，哎、欸，我甲加两粒吧，家己亮起来。哎，其实这个其实都是完全错误的，而且是很不好的一个用药观念吼。哎呀、欸啊，如果说有药师来给咱倒跨狗吼，我干嘛这里好不真正足贴心呢吼，没卖得掉。好，那我们先进一段广告哈，休蛋之类呢啊，我们有两位督导。
到哈，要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哈，阿伯甲咱讲啊，长照有什么样的服务，怎么申请，什么款的资格会当来申请长照哈？啊，我们先进一段广告，广告回来之后，咱继续来介绍。由美国专业健康团队研发的丰翠软壳膜蚕丝皂，洗颜敷脸双效合一，每一块皂含60颗珍贵蚕丝蛋白，可深层清洁滋润肌肤，洗净多余角质，维持肌肤活性，让您轻松洗出健康弹润嫩白肌。现在碧荷博丰翠软壳膜蚕丝皂特价中，快上网搜寻快乐爱台湾，或拨0809-092-898。少年不养生，老了养医生。男性朋友要选对保健用品，麝虎健南瓜子茄红素血橙畅必定，使用南瓜子、茄红素、虾红素还有专利的血橙萃取物可可多酚，一次给你所有该有的保养成分，给男人幸福的人生。快上网搜寻快乐爱台湾，或拨0809-092-898。随着年龄增长，您更需要补充胶原蛋白。胶原蛋白是人体组织中重要的蛋白质，酵素水解专利胶原生态，分子量小，不含糖、脂肪、胆固醇，不使用人工添加物，让您安心无负担补充胶原蛋白，留住青春，让您容光焕发，真的很简单。酵素水解专利胶原生态现正优惠中，快上网搜寻快乐爱台湾，或拨0809-092-898。想做好女性私密处保养，其实很简单。雀羊堂精美莓、蔓越莓、红石榴多酚舒密胶囊，经由植物萃取，富含花青素及红石榴多酚，能呵护你私密处的健康。精美莓、蔓越莓、红石榴多酚舒密胶囊，就是女性养生保健最佳的选择，现正特价优惠中。快上网搜寻快乐爱台湾，或拨0809-092-898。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欢迎听众朋友继续收听快乐联播网，我是冰凌。咱今日节目呢，冰凌伫现场来主持服务。同时呢，我们有开放脸书直播，听众朋友啊，你只要呢啊搜寻哈、啊、快乐联播网，你在脸书搜寻快乐联播网，你可以呢听到我们的声音，买单看到咱现场的状况哈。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哈哦，真正有够赞嘞！除了说哈、啊、有三位美女来上节目之外呢。够礼物要送给你哈，所以讲听众朋友，咱吼听节目，注意听，垃圾有准较大声的哈。等一下我们有奖征答哦，如果有时间的话，我们要送给听众朋友非常实用。我今嘛先来秀一下，呵呵，来来来，有看我们脸书直播的哈。哇，这一大包里面齁，有三种礼物，都是非常实用的 label 被送给我们的听众朋友哦。好，那接下来呢，我们继续来关心这个长照的话题齁。我刚才有说到，说真的现在齁，老大人是在越来越多了齁，因为医学进步啦，所以说齁，人齁，这个年纪齁，越加越大齁。那当然，人老了齁，我们身体机能的退化，那再加上我们的家庭结构齁，我们家庭结构呢，不像以前那么多人啦齁，所以很多人又是双薪家庭，都在不用，因此老人齁，大部分就需要有人来照顾跟协助。我们现在政府也很重视这个问题，所以呢，在2020年的时候就把长照升版 2.0 了咧齁。那我们现在呢要继续来关心这个话题，到底呢人需要长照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才能够找得到、看得到、用得到齁。今天我们要关心这个议题。接下来呢我们上场的两位美女齁，是咱婚姻观长照管理中心的督导赖怡颖。怡颖你好。你好。听众朋友大家好。好，另外一位是林慧英。慧英督导你好。艾明你好，还有听众朋友大家午安。哦，是，好。那今天呢很谢谢你们两个齁，我知道说你们平常时啊业务很多啦，非常的忙碌齁。督导都做什么样的事情齁？除了一般的行政作业外，我们其实今年大部分就是去社区跟民众算到咱这个
1.0 跟 2.0 有什么不同款、哦、那尤其我们1807年我们还有新的支付制度、嗯嗯啊、所以原来用服务的民众以这个服务用服务的方式跟付费的状况都会不同、嗯、所以我们又跟民众又解释一下让民众了解、哦、这样你们就是说第一线接触民众、嗯、这样就对了、啊、民众有没有很多的问题、哦、当然问题嘛是爸爸款齁。好，那我们等一下再来解释。首先呢我们请齁以引那个督导来搞我们盖销之类的工。那今嘛什么样的对象才是符合咱长照服务齁再来盖水之类是什么款的条件如果要用长照服务的话齁、嗯、那主要是还是以维持原来的65岁以上的老大人齁、嗯、还是讲55岁以上的原住民齁、嗯、还是讲今年有开放到所有的身心障碍者的朋友齁、嗯、还有包括今年新加入的50岁以上的失智者或者是一些衰弱的老人现在目前都是我们长照服务的对象。哦那这个范围有扩大哦 有比较大了哦服务范围是比较大一点的。以前刚刚喊贼卡贼齁现在是开放比较多一点。嗯、而且我觉得说齁咱今嘛有影啦嘛是家里人真的是很需要齁有人来个协助、嗯、来个服务了丢齁。好那再来就是说咱若讲要申请长照啊以后服务的旅游一旦给咱做什么齁长照的服务除了原来 1.0 里面包括说我们常听到的机构服务或者是照顾家庭托顾这些、嗯、还是说老人送餐、啊、还是说交通接送还是说我们有一些老大人有需要轮椅啊、嗯、住行车的这些购买还是租借、嗯、那还有我们卫生局这边负责的就是说有需要人去机构护理还是说福建署到处的机构福建、嗯、还是说像我们有家庭照顾者、哦、照顾我们的老大人他、哦、刚刚说负担很大他就要来申请我们的休喘服务让自己先休困以外、嗯、但 2.0 他有一个很重点的精神就是说他往前要推到多我们的失能预防、哦嗯、那所以今年加了很多的创新服务、哦、包括像预防及延缓失能、嗯哦、那像失智症照顾、嗯、这个全部都加进来、哦嗯、那还有一些家庭照顾者我们要照顾照、嗯啊、所以有一些家庭照顾者的支持服务也都有加进来嗯，是是是诶这样听起来、哦、我们的服务的旅游也是扩大、哦嗯、也就是说多了很多项但是我们现在来说一个这个、哦、可不可以我们家里有老人啊，你也发现就讲，哎、欸，渐渐他自然老化，啊，是讲因为他的慢性病哈，啊，渐渐较严重，所以他的这个能力哈有失能的一个现象。啊，那咱是不是就是符合长照嘛，对不对？但是呢，你若讲对长照无讲真了解的人，可能会想讲。啊我是不是就爱去申请玛利亚齁、哦、来跟我还有一个外劳齁、哦、来给咱照顾因为传统就是这样子嘛齁、哦、啊就是黑虎当都给就多爱了对啊也有很多的问题很多的担心嘛齁、哦、如果这样的一个情况其实我们现在有另外一个思考就是说咱是不是来接受长照服务啊那都对齁、哦、因为这样子一个情况都是符合会当申请长照。但若讲要去申请齁、哦我们什么申请是不是也跟我们说一下那说申请而已就是一般来说大部分民众都会先打电话来我们长照中心直接问说要来申请、我们就直接受理啊。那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们长照中心它的电话是几号我们其实全国有一个长照专线那今年已经统一是1966对我不管我是都一个管区的民众对然后你打进去它就会有各个县市的长照中心的分机可以转了、对这样1966靠几所以听众朋友你只要是需要申请长照还是说要询问长照的内容你就是先看1966这样就会通了对吧好那我现在打通了对不对、那通常是要什么样资料或怎么样吗你得先问什么吗一般我们还是会先问他的照顾的需求或者是你现在申请长照的需求是什么然后我们会依照他的需求然后再请我们的照管专员到家里去看家里的环境啊那你才可以看得到主要照顾者的情形那他会依照他们现场看到的状况会建议他去用我们适合的长照服务您先去现场跟了解这个对看他是需要什么样的资源那我们有什么资源是符合可以给他那个丢哈，好，这样听起来是还蛮不错的，而且是你们会主动来到家里做服务。但是哈、哦，我看这通电话跟您人会来哈、哦，这中间爱多久啊？
足紧嘞，阮即马来接到电话，像因为阮以阮婚姻观来讲，阮婚姻观，阮长期照顾关系中心，阮除了到六之外，阮阁有好袂使嘞北港，等于阮规个婚姻观，阮拢甲散开，所以那咧附近的民众伊。有当时啦，定定讲再去打电话，下晡时啊，走，迄个专员都已经到厝啊。那那安尼，这个速度爱甲火林关拍跑啊，真起来不是每个县市都这么快哦。据我所知哈，像用兵你有经验不？别的县市哈，有当时也是真正爱贵贵啊讲啦哈。好啊，现在呢，咱即马造砖嘛哈，来给咱评估对吧哈？啊，评估好势啊嘛，门好势啊哈。哎，好像说什么还要送个文，是不是？这个情况没有，现在没有发文的作业了。哦，现在没有发文。对，现在我们都要求他的伊的行政程序要较简化嘞。所以民众一概来讲啦，伊可能爱接到公文，接到公文了，伊个家己去找服务单位，啊个服务单位个来，有当时已经拢超过14天。真的不夸张嘿。那起码来讲，全部拢是由长照中心这边，一边过了，伊去帮你找服务单位，直接连接服务这边个领导。啊嘿，赵专邓伊了后，服务经完当时会当来，差不多几工。现在都会要求在至少一个礼拜之内就要完成了。服务经完都会当来。对，因为现在都没有纸本化的作业，所以现在你也看到因启动提一袋。平板电脑的那些字字的其实资料都能上传去你们的系统里面、那系统里面一旦来一旦随派给系统的服务单位去服务啊，所以很快的、哦、这样子是真的是快很多了、不然、进前、一旦他就要发文等他那个文打好送到家里拜托又开工去了因为我刚才跟你讲不是说他动作慢是他的 case 太多了對他要跑一个造专要跑的这个点太多了他要发多少文、然后呢发文之后呢，然后呢，那个服务哈，当时也几百，可能够爱够给贵啊，刚，所以说变成太慢了。因为吼，咱去申请就是咱有迄个需要嘛，咱那再去申请啊，老大人吼，也是讲啊，需要服务的这些身障者，他就是及时他就需要服务了，他没办法再等你一两个礼拜，安尼没道理啦，这个中间会有问题出现哈。所以，听众朋友，现在他们也一直在改善哈这个时间哈，可能恁人手嘛较济少。去年开始就加变做一个人手，无应该一个照管专员，伊、一年爱看超六七百件。哦，是安尼吼。所以恁即摆人手嘛较济啊，所以迄速度都较紧、再加上流程简化。对。哦，这样子真的是非常的进步哈。离婚姻关系安尼啦，在别的县市是不是这样子？我真的不保证哈。但是婚姻关哈，他们说他们现在速度是很快的哈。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请教这个慧英哈，慧英督导，咱今麦算钱的风险哈，有点不太一样哈。是，咱以前是安那算，今麦是安那算呢？咱过去一百空六年进前齁，我们的方式齁，拢是一点钟用点钟来算齁。譬如讲咱以咱想这民众的使用的就是咱的居家服务。齁、这居家服务的话就是像你安尼洗身躯，好，还是去改煮饭，煮饭哈，款内底哈，一点钟是差不多60块，这是过去哈。啊，咱1807年1月1日开始哈，咱算讲是一个新的支付制度哈。我用一个较实际的例子来讲好啊，像洗身躯这部分哈，咱过去一点钟是60块哈，但是哈，咱这个新的支付制度一直改算起来，伊是用次数，就是我去服务完去，就是加一。贵个洗身躯吼，包括伊个囡仔清理吼，拢爱做好安尼一摆47块至52块，因为我讲是52块是讲有个人是爱个减洗头哦，好、哦，这部分就是会到52块这样啊，不然如果是一般的洗澡，一摆就是47块。啊，等等，我有一个疑问哈、如果说呢，这个老人家他洗身躯跟洗头哈、超过了一个小时，我也是这样收吗？是也是算一次吗？是，咱今嘛已经不是用时间来绑绑、这类、对，我们是用次数，就是用去一次的服务来计算这个费用、这样子。好，那除了这个东西是这样子算，还有什么是也是要细算哈？其实每一项拢爱，譬如讲我个讲者咧，咱的居家福建，居家福建第一过去咱一届去福建书去处理哈，教恁安那做福建，一届大概是爱300块，好，那咱即马新的制度来算起来哈，一摆哈大概是差不多270块，但是270块内底都是爱做3摆。
电工够卡小。安尼哦，嘿嘿嘿，哦是，哎、欸，你即马讲的这个数字哈，这个金额是讲民众负担的部分呐、啊。对对 对, 对，其实呢，这个一个小时，你说以前60块，其实它是扣掉政府有补助啦，是无讲一个人他收了一点钱无够100块，不可能，只是说你只要出60块，好、哦，还是一减嘛。嘿，是。那现在我们说洗个头发、洗个澡，可能顶多到52块一次，对对一次、哦。那这个其实不止。这样子，只是讲，嘿，其他的金额是政府来出，对啊，对啊，对啊。好，那一般的民众大概最多就是一次就是52。简单来讲，就是咱政府其实是负担84%，好、哦、啊，一般的民众就是负担16%。那我们还有分成。中低收一般户跟低收、嗯、哦对啊，你要像低收的，我会得拢免钱。是，所以咱今嘛是讲上管啦，是，我今嘛是用一般嘿大部分的人，一般的迄个资格的民众是安尼计小了点。是是是，哎、欸，但是吼、哦，你讲有较少，那我们可能民众想一想，就是说可能吼、哦，我一抓来，可能嘛爱做这嘛、個、爱做黑吼、哦，我贵啊行呢，我这样算起来会比较贵吗？是，所以我今嘛就是爱看伊服务，我们每一个照专拢会去处理，嗯。帮你评估、嗯、好，那评估他所需要的服务项目，我们再跟他讨论就是他需要的服务项目有哪些、嗯、再算给他、嗯、所以我刚刚讲的是一个通盘、哦、就是说大部分大部分的民众他常常用的服务、嗯、好他们常使用到的这样子、哦、是嘿嘿好，那我们现在就是说来到我们处有那个包含居家服务跟居家照护不一样对吧，居家服务跟居家照顾，因为现在新的制度来的哈，一起有分照顾服务跟专业服务不同款哦。照顾服务一起属于它，像居家服务或日间照顾，好、嗯、啊，各有几种家庭托顾，嘿、嗯、啊，迄个专业服务是像我都在讲，哎、欸，咱较需要一挂医师人员去处理，像、哦、咱的复健师、营迄个营养师啊，是护理师一种诶、嗯，分的比较细、啊，对，就是分的更细。就是说，如果你需要一些专业人员来给你帮忙诶，喂，好，那当然它就是有不同的价钱。是，那如果说哎，即使讲变少新社群区，还是陪伴，还是租棚，这个很多人都可以帮你做。那这样的一个服务，它会相对便宜一点。对，它一个细项都是，其实算起来都是比较便宜的。哦、现在就是说，看你怎么去组合这些，嗯嗯，这些服务。是是是。好，那你们平常在宣导的时候，哈，常常问到什么样的问题啊？因、嗯、大概都是很多啊。主持人的疑惑就是这爱护了啊，这钱好，阿西公伊要去到伊申请好，或者是说我可以用哪些服务好、嗯、啊？一般哈多啊，迄个赖都导有甲各位民众宣导过，咱就是1966其实较好记啦。嗯，对，啊，当然我嘛是有其他的迄种申请管道，譬如讲恁在地的卫生所，好、嗯，阿西公迄个公所，好、嗯，阿西公我们的分站，哈多啊，赖都岛光轨，咱的北港、西螺，好，湖尾，好、嗯，这拢是我们的分站，好、嗯，这拢会使去申请。阿、嗯、西公，咱这里有挂 A、B、C， 嗯，好，我们这些社区整合性服务系 A、B、C 系单位，伊嘛写帮伊申请，好、嗯嗯，啊，我们有几种非常方便的，就是网路、嗯、线上申请，那卫生局。好，也网站上面嘛，是线上申请。嗯，好、嗯，那我们再来就是有开一个创新的那个出院准备服务，就是在医院端，嗯、你要被出院进行，你买塞噶班的护理师，好、嗯、医院准备出院准备服务的护理师，好、嗯、来做申请嘛，写塞。哦，是，就这管道哎，是，所以讲听众朋友哈啊，健护哈有在你阿这主管，咱老需要，咱希望讲听众朋友你也要来用哈，你要知道说你怎么去运用这样的资源，好啊，咱底料工安尼卡红边卡轻伤机关哈，我们政府也不会把这些资源都浪费掉了，安尼都丢哈。好，那接下来呢，咱先来报一个好康哎哈，就是讲我们今天呢有奖征答要来送礼物哦，那送的礼物呢都非常的实用哈啊，请求呢。咱卫生局的那本吼，真正咧都是非常实际，咱生活上吼都非常好用的。可比讲吼啊，咱这有这个弹力锤吼，这当按摩吼，你要按摩哪位吼，来当甲安尼甲锤锤敲一敲。另外的话呢，啊，较环保的，就是讲咱家里啦。榨茶哈，啊榨几罐饮料哈，咱可以用这个这个水壶哈，还有呢就是这个是哦一整套的呢哈，沐浴的啊、哦、沐浴的这些东西，咱用掉的这些物件一整套哈，就这样子非常的
方便，这个是一个组合包哈。好，那这些礼物呢，这样加起来哈，就是一份。好，这样加起来就是一份。那听众朋友，如果说哈，你有什么样的问题想要询问我们现场的来宾，或者是说哈，你要回答我们出的问题，你都会当卡这个点为0527559923。0527559923，或者是呢2755921，哦，这两支电话拢可以哦。0527559923啊，是讲2755921都可以。我们现在呢，要来出问题哈，哦。第一个问题啊，来，甲咱听众朋友来讲一下，好来。好，安尼我想要来问一下，想简单的就是，那有一个服务专线哈，是几号？谢谢你。哦，对对对对对对，我们今年哈，今年才刚刚推出这条线，对不对？不管你是住伫倒位哈，你若对长照哈啊有什么问题想要询问的话，都会当拍这个号码，这个号码总共哈。四个字而已嘛，哈，到底是几号哈？听众朋友，你哪知呢？啊，赶紧嘞哈，卡点为几百啊，我们就要把这个礼物送给你哦。空哦，几七，空哦，九几三。嗨，你好，阿咱大姐有个管他谁瞎子嘞？大姐有管他谁瞎？你好，你好，你好，阿拉给你钱吼。白尔姓吴。好，吴小姐啊，吴先生啊，哈，吴先生，吴先生来，那个我们要打长照的相关电话是几号？我是无啥知，唔知1999啦，99啊是。好，阿伯你卡。我是要请教问题啦。哦，好，那你说，你说来。加购。我有残障手册对无？嗯哼。啊，要叫来居家照顾，啊，点钟啊是要开几？这个问题谁要回答？哦，就是说他有残障的手册，那他需要重度的。重度的啊，需要呢居家照顾哈，那他这样子要怎么算钱呢？嘿，好来，欸，我想要请问吴先生，伊大概是需要24点钟的是吗？我们耳机带起来，没两个钟头了，两个钟头哦啊，两个钟头，所以一个钟头两个钟头，那一个钟头两个钟头，啊，伊是需要诶洗身躯的部分嘛？不是的，嘿，啊，无恁较需要的服务是整理家务安尼嘞，哦，整理家务哈。你那像安尼一个月一礼拜，阮就去评估吼，爱有符合咱的失能等级的话啦吼。阮即马毋是看迄个残障的等级，阮是看咱的照顾管理专员去处理个评估伊的等级。吼，哦，啊，你若安尼平均来看的话，咱若一礼拜去两抓吼，啊，一个月安尼算起来差不多免加600块啦，差不多570几块。哈，哦，嘿，就是纯家务。对的，对啊。嘿，我。次数了，去算给你听。哦，啊，一点钟吗？一届一点钟吗？基本上是一届，一届是拢差不多一点钟左右啦。好好好，哇，这样子很便宜。我是大概算这样子。好，好，那督导，我们是不是也可以把礼物送给这位吴先生？哦，可以，可以。好，因为你有差点危机吧，我们也送给你啦哈。谢谢你哦，谢谢。好，啊，那这个点位是贵侯还没有讲出来哦哈。听众朋友，你还可以打电话进来回答啊。那的点位是05275599230527559923。哎，你好。啊，咱垃圾有关卡细声，吼，哦，请垃圾有关卡细声。哎，垃圾有关卡细声，哦，安尼好，安那甲你称呼。我是谢小姐。好，哦，谢小姐哈，哦，谢小姐来，这支长照的电话是要卡几号？1966。哦，是不是？答对了，答对了哈，答对了。好，谢小姐，哇，你真的听嘞，好袂歹。好，安尼你等一下哈，留个电话，还是讲好咱下节目之后，你给我卡点位几百哈，27540来登记一下哈。好，谢谢。27540哈，空号几千号，数孔几孔，谢谢谢小姐，感谢你哈，这个礼物就送给你了。好，我们还有第二题吗？有，好来，请出。好来，咱哥请问观众朋友哈，就是咱若要申请长照服务的话，会当去倒位请？哦，我们要申请长照服务哈，会当去倒位？哎，你好，哎，咱哪有管他谁声？哎哎，
你好，你好。好，垃圾有关卡谁先？阿丽先在接。1966啦。哈哈哈哈哈。我是 S 代表，嘿，哦，阿拉给你请好。我进口啦，我这里婚姻的口号啦。哦，婚姻口号吼，好好，咱来相亲啦吼，好，阿丽好，那你等一下再留电话哈，好，谢谢谢谢哈，咱来督导郎就后尾讲，好啦，阿丽嘛丢，好，除了我们打1966哈啊，还可以到哪边申请是吗？你的意思是这样吗？对对对，哦，好，来电话进来，哎，你好，哎，啊，阿丽给你请吼，哎，我。一九六六要打1966，啊，人人要去啊，嘿，人要去啊，刚过八九，在北。没有可以去其他地方啊，他断掉了。你很熊拍谁？你狼一个给我给，不是因为武当西亚哈，咱这些问题进去啊，很多线进来，好啊，后面的线也是要回答这个问题哈。好，无哈，咱督导各个大家来提醒一下，到底可以去哪边？好，来我再讲一遍哈，像咱在地公所、卫生所拢会使哩哦。好好好，啊是讲咱的迄个，你若去，你若有住院哈，要出院进前，咱嘛是会使伫这个病院的出院准备服。服务下哈，来改做行庆，是这个很重要，这个很重要哈。啊，今天时间的关系，我们只能谈到这里了啊。非常谢谢哈，我们啊，怡颖督导、慧英督导，还有咱的许科长哈啊，今天来到我们节目，跟听众朋友哈，当真来关心这个问题，讲得济，感谢您嘞，谢谢哈。马辉雄，感谢听众朋友的收听，再会。2018台湾灯会在嘉义，嘉义县长张花冠邀请您来到多元文化村嘉义新花园新著名灯区，与我们一起赏花灯，现场有异国特色主题互动花灯。